大家好，我小孙啊，又来赶海了。今天上小鱼港里去看看有没有海星，哈。去年是捡了不少，一直没有时间干了。我们可以看看去哈。啊，从这上下去哈，这地方很陡哈，大家如果来的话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哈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，我们赶快下去看看啊。经过千辛万苦哈，绕了2里地啊，终于到这个小鱼港了。啊，赶快进去看看哈，看看有没有海星哈。会不会都让网友捡光了？看到没有？看我眼神毒不毒？有一个哈，这个海星比较漂亮哈，很僵硬哈，你放一会儿它就软了。这种海星是可以食用的哈，漂亮，拿着啊，接着找哈，找了半天，海星倒是没捡着，海胆倒是有一枚哈，哎。别慌！我去，这里有2个。哎，去年是那种的五角星，今年怎么全都是这种海星啊？啊，有2个哈。哎，前面还有一个，什么4角星？这还是个生蚝吗？生蚝是死的。我去，可以哈，可以啊，我再好好找找哈。真的，我就说嘛，不可能捡一个，对不对？不可能捡一个啊。4个海星了哈，漂亮！接着找，这就有带劲儿了哈。这是海虹哈，海虹我们不要，海虹的档次太低了哈。哎，没有看到，这还有一个啊，看这下边有没有？拽不动，那这个下边呢？这下边也拽不动啊。嘿，漂亮！这一窝捡了4个，哎，一张。哎呀！这么脏吗？你看这五角的海星变成4个角的了，这个就不要了哈，这个残缺太厉害了啊！让它再长出来再要它哈。我去，差点踩了哈！怎么这也是个4角的？哦，这是个5角的哈，小点吧哈，小点拿回去之后，晒干了送给网友哈。这下边不知道有没有货哈？没有哈，没有。哎呦我去！哎，这个坏了哈，坏了不一张。哎，还好我眼神好，它藏在下边是藏不住的哈。给大家说一下，为什么这边那个垃圾多哈？这全都是从海里冲上来的。因为这是个小鱼港，它风平浪静的，所以那个垃圾冲上来之后，它都会沉淀下来哈。啊，这里还有一个那个灭火器啊。但是我们捡点这个吧哈，捡点这个海星。走每一步都要小心一点哈。哎，这不有一个难，残缺了哈。你和这个海星一比。啊，2个品种哈，这种海星就不能吃哈，这个残缺的就不要了哈。去年捡了好几桶，全都是这种海星，啊，但是这种能吃，那种不能吃哈。今天光拿这种就行哈。啊，你说这个眼神好的重要性哈，赶海一定要眼神好哈。接着找哈，哎，看到没有？漂亮，啊，怎么样？今年这种特别少，哎，这有一个，这还养钩了，啊，还养钩了哈，哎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下边还有一个，你赌啊，你能躲过我的眼神，算你狠哈。这一会儿抓捡了一把哈，这还有一个海螺呀，壳果然不出我所料哈，完美，啊，完美，接着找哈。哎呦我去！哎，这4角星啊，4角星不要了哈，这也是个4角星吗？4角的不要了哈，有5角的不要4角的哈。这还有一个，啊，这还有一个，哎呀，我去，不少呀，这里有吗？这一个，啊，这还有个香螺呀，
这是铁螺哈，这不要哈。还有一个小毛疙瘩，小毛疙瘩也不要啊，这根本就不是我们的菜哈。哎，别掉了，掉了哈。啊，前边有一个。哎，我去，真是可以哈，真是可以。我看我又发现了，这有一个，这还一个，哇，一把抓不了了啊！这还一个，哇，一张哈，一张，前面还一个，不来不要紧，一来吓一跳哈，我还以为都让网友捡走了，没想到网友还给我留下了一些啊！这还有一个这样的。这还有一个这样的哈，啊，你看了一会儿功夫捡了一把，拿不了了哈。我把我桶拿过来哈，10号哈，把这些放到我的桶里哈，别的待会儿有人再来了之后再给我拿走了，我去，可以哈，捡了差不多得有20个海星哈。